亲爱的朋友们，我是小蔬果。今天非常高兴能在这里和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实用的生活小技巧，如何保存西红柿。在日常生活中，西红柿是我们餐桌上不可或缺的食材之一。它不仅营养丰富，还拥有酸甜可口的风味，既可以烹饪成美味的菜肴，也能直接生吃，深受大家的喜爱。然而，西红柿的保存一直是个让人头疼的问题。今天我就来为大家分享一些简单又实用的西红柿保存方法。这些方法不仅能让你的西红柿保存数月之久，还能保持其新鲜和美味。西红柿是一种非常常见且受欢迎的果蔬兼用食材，它含有丰富的营养元素，尤其是维生素 C， 对人体健康有着诸多益处。西红柿的酸甜口感令人喜爱，无论是炒着吃、煮着吃，还是作为水果生吃，都非常美味。生活中常见的做法，如西红柿炒鸡蛋，只需2-3分钟就可以轻松完成，特别适合忙碌的上班族。因此，许多人都会在家中囤积一些西红柿，以备不时之需。然而，西红柿的存放却是一个棘手的问题。一般情况下，放置2-3天后，西红柿表面容易出水，甚至出现腐烂和发霉的现象。即使在冰箱中冷藏，也难以避免西红柿腐烂变质的情况发生。这不仅造成了食物的浪费，也让许多人感到烦恼。其实，只要掌握正确的方法，西红柿的保存并不难。今天我就来为大家分享一些非常实用的保存方法。这些方法是我从当地一位菜谱老板那里学来的，已经用了好多年，效果非常好，今天分享给大家。西红柿保存的正确方法。在开始保存之前，我们需要做一些准备工作。首先，将买回家的所有番茄的底部叶子去掉，也就是番茄的根部。在扯叶子的时候，要注意尽量不要损坏西红柿的果皮，以保持其完整性。如果不小心刮破了皮肤，可能会影响保存效果。我们都知道，无论是什么水果或蔬菜，一旦表面出现破损，就容易滋生细菌，导致腐烂变质。去除叶子后，我们需要检查番茄表面是否有水分。如果表面有水分或水汽，一定要用纸巾或干毛巾将其彻底擦干。湿润的表面同样不利于西红柿的保存。只有确保西红柿表面干燥、完整，才能更好的进行后续的保存工作。2. 保存方法。第一种保存方式是纸巾包裹法。这种方法非常简单，只需要准备干净干燥的纸巾即可。拿起一个处理好的番茄，用纸巾轻柔的将其包裹起来，要确保番茄的每一处都被纸巾覆盖。纸巾具有良好的吸水性，能够及时吸收西红柿在存放过程中散发的水汽，使番茄表皮始终保持干燥。我们知道，霉菌往往喜欢在潮湿的环境中生长繁殖。当番茄表皮干燥时，霉菌就难以滋生，从而大大降低了番茄腐烂的可能性。将所有番茄都用纸巾包裹好后，把它们放置在阴凉干燥的地方，比如室内通风良好且不会被阳光直射的角落。阴凉的环境可以使番茄处于相对低温的状态，减缓其内部的新陈代谢速度，延缓其衰老的进程。干燥的环境则进一步消除了霉菌滋生的条件，为番茄的保鲜提供了双重保障。这种保鲜方法特别适合稍微成熟一点的番茄。由于成熟度较高的番茄，新陈代谢速度更快，更容易变质，而通过纸巾包裹和适宜环境存放的方式，能够有效地延长其保鲜期，让你在3至5天内都能品尝到新鲜的番茄。第二种保存方式是保鲜膜保存法。这种方法也非常实用。用保鲜膜将西红柿充分包裹起来，在包裹的过程中，要尽量把里面的空气完全挤压出来，让西红柿处于一种近似真空的状态。这种用保鲜膜完全包裹西红柿的方式，不仅能包住西红柿的底部，还能将整个西红柿都严密地包裹起来。相比其他方式，保鲜效果更佳。
保鲜膜可以有效防止西红柿脱水，避免其出现干瘪的情况，从而更好地保持西红柿的新鲜度和口感。第三种保存方式是使用家里常见的透明胶，按照特定的手法，将刚才去掉叶子的西红柿窗口用透明胶完全封住。在贴透明胶的时候，要尽量把中间的空气排出来，确保封口紧密。这样一来，只需要一小块透明胶，就能将西红柿贴住，既经济又实用。这种方法可以有效地防止西红柿在2个月内不腐烂不变质。第四种保存方式是使用创可贴，相信大家对创可贴都不陌生，基本上家家户户都会在家中备上一些，尤其是有小孩子的家庭，小孩子活泼好动，总容易磕着碰着，这个时候创可贴就派上用场了。找出创可贴后，把上面的外皮撕掉，然后像视频中的手法一样，将创可贴把西红柿去掉叶子的窗口完全封住。如果创可贴比较窄，也可以使用2个创可贴来贴。用创可贴将窗口完全封闭起来后，可以有效地阻止空气中的细菌进入到番茄的内部，同时还能防止番茄过快成熟。我们都知道，当番茄过于成熟时，摸起来会软塌塌的，而这种软塌塌的西红柿非常容易变质腐烂。通过创可贴密封的方式，能够很好的避免这种情况的发生。3、保存后的注意事项。经过上述处理后，我们可以直接把西红柿放在常温下保存。当然，如果想要保存的时间更久，达到半年不变质不腐烂的效果，我们还可以把它放到冰箱冷藏起来。如果有条件的话，也可以把西红柿放到保鲜袋里面。在放置西红柿时，要注意不要将它们叠放在一起，而是挨个平放起来，这样可以避免西红柿之间相互挤压，导致破皮破损的情况出现。装进保鲜袋之后，我们要再一次将保鲜袋里面的空气完全排放出来，接着把保鲜袋口收口。像这样处理好后，就可以把它放到冰箱的冷藏室里面了。这样保存半年，西红柿都不会变质腐烂。除了保存方法，挑选西红柿也很重要。我们平时在挑选西红柿的时候，如果想要保存的更久，可以从以下几个方面入手。1、形状大小，尽量挑选形状大小比较圆润的西红柿，避免挑选那些长得奇形怪状的。形状圆润的西红柿通常生长条件较好，其内部结构相对稳定，更有利于保存。2、硬度，尽量挑选摸起来比较硬的西红柿，软硬适中的西红柿适合买回家后立即使用，而想要保存起来的西红柿，我们应选择质地比较硬的，因为质地硬的西红柿成熟度相对较低，其新陈代谢速度较慢，存放的时间也就会更久。通过今天分享的这些西红柿保存方法和挑选技巧，相信大家在面对西红柿的保存问题时，能够更加得心应手。希望大家都能学会这些方法，让新鲜的西红柿随时陪伴在我们的餐桌旁，为我们的生活增添更多美味和健康。其实，生活中还有很多这样的小技巧，只要我们用心去发现，就能让生活变得更加美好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分享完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转发和分享哦。希望这些小技巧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。或许你还有更多更实用的小技巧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哦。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生活技巧。每天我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了。